MAGA 為什麼支持川普？因為美國優先。但是川普現在為止在對伊朗的戰爭上顯現的是什麼？以色列優先，金主優先，自己誇大的這些言辭言論，讓大家覺得跟他實際上的政策相背而馳。在戰爭之後產生的經濟跟油價的衝擊，那不得了啊！你光是在加州，那油價已經每家人超過10塊美元。那整個美國平均他們是說大概是超過5塊美元。对，戰前只有3.6到3.8美元一家人，心裡痛嘛。他們這個視頻上面說，一邊在加油，一邊在罵川普。那我們要把視角從剛才的中東還有能源議題聚焦到美國現在國內，還有現在的期中選舉的一些民調的一些風向。我們看到上個月呢，美國還有國際上舉辦了規模盛大的無王日 No Kings Days 就是要反對川普他執政很多偏激的想法。而這股熱潮並沒有隨着3月結束就消退現在進入到4月了，還一直在延燒。包括呢，前段時間川普就有警告伊朗，如果不停火協議的話呢，一個文明將在今晚滅亡。還有說，如果再過48個小時，伊朗還不做處置的話呢，地獄就要降臨了。哇，又是滅亡又是地獄的這個說法，對於這個基督立國的美國來說，這很多的老百姓會不太喜歡這樣的用詞。包括教宗梁14世，他也認為川普這個話講的是有點過頭了，實在是令人無法接受，而且他沒有辦法這個指出任何針對民用基礎設施襲擊，這都是違反國際法。但在這個戰爭中，以色列跟美國，不管是誤擊也好，刻意也好，其實都犯了一些對民用設施這個下手的一個情況。好，川普的說法這個見仁見智但是他的言論瘋狂，這是大家可以見到的事實。這也讓川普再度陷入到了一個政治的危機當中，因為已經有多達數十名的共和黨人，連自家的大佬都挺不下去因為川普這樣一直不斷的發表這些很狂的言論，讓共和黨現在國內的期中選舉舉進是越來越艱難，反而民主黨好像什麼事情都不用做就一直有人在幫他們加分的感覺。好，我們來看到，以川普現在這個80歲的高齡他的健康狀況，他的精神反應，老實講，在同齡人來說呢，算是相當不錯，非常硬朗的，但是管不住嘴巴。想講什麼就講什麼，也常常得罪到別人，用詞不當。所以現在呢，第2任期有人就想針對他的用詞不當出言不遜，然後來走這個罷免的程序趕他下台。但是賴教授覺得這個可行度有多高？可行度沒有了因為他的憲法上，對於一個總統的保障他必須要有副總統而且呢，副總統要確認了，例如說他已經有精神上的問題了，對，還有內閣的大部分的成員都站在副總統這邊，然後最後提出來不然的話你沒有辦法罷免他，這第一個。第二個呢，你還要經過國會同意，這也很困難的所以我個人認為要罷免不太容易。雖然有些人因為憤怒生氣講說要罷免他，但是你實際上要操作它有難度。不要忘了還有一點就是說，美國跟台灣有一些不同。是。美國基本上來講，認為總統或者是這個州長、議員，他們都是有任期的，對，所以他有任期制。那你任期還沒滿的時候，因為你有任期制，就時間到你自動下台嘛，沒錯。那我怎麼可能在你任內就隨便把你罷免？沒錯。這一點上基本上他們是不太會做這個事。不過還有一點就是，在美國人的認為還是有法律有約束，總統沒有司法豁免權國會議員有言論的豁免權，那是言論。但是總統他沒有司法的豁免權，也就是說，法律框架在那個地方，你總統違法還是要用法來辦的。那一旦有足夠違法的證據，你在現任一樣可以把你辦下來是另外還有一個部分，我倒認為彈劾的可能性就存在了。那彈劾以目前來說，紀律要選舉之前，我想彈劾的難度也高，因為共和黨還是要表示他們的團結。對，他們對總統有不滿，但是他們還要表示團結，是因為他们害怕影響選情。所以在這個情形下，你在11月選舉前，你要彈劾川普的可能性也不高。但是如果說今天這個共和黨失掉了這個國會的絕對多數的話，那川普後面的任期面對彈劾，我覺得可能性就很高了。包括關稅，包括這次發動這個戰爭沒有先經由國會的同意，我覺得這些都會讓川普在後面的2年多的任期，他都要面對彈劾。是。
好，包含這次美國對伊朗發動的戰爭其實包含美國民眾甚至是共和黨人都不一定是全部買單的，很多人都認為當中是沒有正當性的。也傳出共和黨現在呢，這個黨內已經傳出私下畫了一條時間線，就是警告川普呢，要根據這個戰爭權利法，就是總統發動軍事行動後的48小時必須要通知國會，如果國會沒有正式宣戰或授權，這場軍事行動不能超過60天。所以我們掐指一算這個60天的底線呢，就是在4月底。如果到時還不能獲得國會的支持呢，來這個授權那川普他不管你打到哪裡，不好意思，你就是要喊卡，全部撤軍回來。好，那這樣的動作不止共和黨議員反對，甚至連川普的鐵桿支持者 MAGA 陣營，我們都聽到了有很多的聲音。我們來點名幾個人包括這個保守派的評論員卡爾森，他就批評川普對伊朗的這個威脅言論，簡直是道德淪喪，甚至是邪惡的。好，另外一位極右翼的陰謀論的名嘴瓊斯，他是說川普年紀大了，可能已經有點失智的風險，講話也是這個不倫不類了，所以要解除他的這個職務。另外，川普的鐵桿支持者保守派的播客主持人歐文斯，他說川普現在的形象已經跟種族滅絕狂人捆綁在一起了，所以3個過往都是非常右翼可能都是這個共和黨潛在支持者的這些人，現在都已經公開表達川普的很多言論，他們都看不下去，要求國會跟軍方出面干預。那我就想問一個問題：如果根據這個戰爭權利法，整場戰爭必須在4月底前結束的話，這會是川普最後的底線嗎？還有，換言之，如果伊朗不管是彈劾也好，繼續拖也好，只要撐過了4月底，是不是代表這場戰爭最後的贏家其實是伊朗？我覺得以美國現在的氛圍這個在就是在4月底，也就是說戰爭打到第60天的時候，美國國會是不太可能會通過他這個戰爭讓授權川普去发動這場戰爭的，甚至有可能在國會裡面就制止這場戰爭，因為現在美國整個國家的政治氛圍確實是如此，包括到他們自己本身的川普的 MAGA 派還有共和黨都不支持所以我們也看出來，是不是也因為如此這個川普現在變得非常的焦慮以及不安。原來他預期這場戰爭只是4天就結束，後來延長到4個禮拜，但到現在我們發現已經40天了那美國在這場戰爭之中是無法取勝的。在這種狀況之下，川普可能也自己知道，就算是到4月底，他也沒辦法在這場戰爭之中獲得勝利。那如果因為國會逼迫他必須要退出這場戰爭，那對他不管是個人的政治生涯，或者是对美國的國家形象來講，都是一個毀滅性的摧毀跟打擊那如果說是美國在這場戰爭退出，我想說是這個感到最憂慮以及最不安的，反而是以色列。那會不會美國退出之後，變成以色列自己要單打獨戰這是這種情形，不是說不可能發生的。再來，我們看為什麼這40天就是到4月底，川普還沒有辦法獲得這場戰爭？因為我們看到現在為止美國光就一個這種飛行員，他就大費周章這個動用了155架的戰機，然後這個花了那麼大的代價，損毀了好幾架戰機，但是只為了救一個飛行員。那你更遑論說是去打地面作戰。那任何一場戰爭，如果光靠空襲是很難獲得勝利，尤其是這個對付伊朗這種國家。你看他揚言說要空襲，那伊朗就可以動員1400萬個民眾去這個重要的橋梁或民宿民生重要的設施附近在那邊形成一個人肉盾牌來保護他們設施。這種狀況下，你逼着你美國沒辦法下手，全世界都真的也已經在幹。你美國你敢去轟炸嗎？我認為他不敢。所以我認為川普就算是到4月底，他這場戰爭他是沒有辦法獲勝的。那在這種狀況下，這個到4月底會有什麼樣一個發展？我覺得很可能川普就自己找個理由就退出這場戰爭。好，現在真的確實風向已經改變了。過往我們都知道，川普的死忠支持者 MAGA 陣營，他們在政治光譜上面是最狂熱的一群人，當年連這個佔領國會這種事情都幹得出來。但是為什麼這一次呢？美伊戰爭會讓這些人也跟川普要離開了，要眾叛親離了？美國社會如此反彈這場戰爭的原因為什麼這麼大？楊老師 ，MAGA 為什麼支持川普？因為美國優先。那這裡面當然很多美國的國家利益、民族認同，甚至一些意識形態。对。但是川普現在為止
在對伊朗的戰爭上顯現的是什麼？以色列優先，金主優先，然後呢，自己誇大的這些言辭言論，讓大家覺得跟他實際上的政策相背而馳。所以，對於以色列，很多美國的這些福音教派人是支持的，尤其是錫山主義者。但是福音教派裡面也有不是如此的觀點的。所以，以色列的金主對於美國的政治人物的影響是很深刻。但是呢，對於美國政治人物這些支持者，尤其是 MAGA 的支持者，卻不是那麼能夠到位。因為那個基本上太全面了。那第二個呢，是有關於在戰爭之後本身的經濟跟油價的衝擊，那不得了啊！你光是在加州，那油價已經每加侖超過10塊美元，那整個美國平均呢，他們是說大概是超過5塊美元，對，戰前只有3.6到3.8美元一加侖，所以你心裡痛嘛。他們這個視頻上面說一邊在加油一邊在罵川普，那當然也有MAGA會罵了，對不對？所以越來越多的比例在對川普的這個伊朗政策對產生批判，尤其是你看到他現在的支持度降到37%了，那過去大概他就任以來都一直是40%以上，甚至還有更高的時候，現在37%。好，我們今天要持續關心到的是伊朗又發動了新一波的攻勢，這次出動的是無人機、火箭彈狂轟，尤其是在美國駐伊拉克的使館被大火給吞沒了。3個火線話題，等一下我們請來賓來特別幫我們做解答的。首先，我們今天來關心的是伊朗轟炸駐美這邊的一個大使館，美國的大使館，甚至呢，他已經說了，他要鎖定接下來美國的15家企業，知名企業包括了波音、微軟、亞馬遜都在名單當中。川普說了，他已經摧毀伊朗的武力。這一場戰爭到底誰才掌握主動權？現在大家在關注。那美國在中東的霸權會不會被挑戰呢？第二件事情，今天我們會來關心到的是伊朗這一位是他的國安首長拉尼賈尼，在這個時候身亡了。要知道拉尼賈尼他其實是一個務實派的高層，過去曾經多次的協助美國跟伊朗之間的這個談判。那麼如果他現在他已經確定身亡了，那接下來如果說伊朗的軍方接手，會不會報復行動比以往更激烈？尤其是沒有了這一位談判的大將呢？那美以是否將陷入無止境的戰爭當中？這是第二件事情，我們今天要來做關心。最後我們也來關心以色列，他斬斷了這個談判的窗口。剛剛講的拉尼賈尼，那川普也說他也不認識其他的伊朗高層啊。那接下來的談判到底要怎麼辦呢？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注。來看到伊朗的這一波最新一波的攻擊，火力持續的就是巴格達的美國大使館了。出動的是這個伊朗的無人機跟它的火箭彈。雖然我們看到第一時間防空系統是立刻有把這一些無人機、火箭彈等等的給攔截下來，但是這一架墜毀的無人機還是在大使館墜落並且爆炸，當地立刻引發了大火。伊朗外長直接做了一個示警，他說我們不會要求停火，而這場戰爭必須以一種不會再次重演的方式結束。伊朗革命衛隊更喊出了接下來這個攻勢還會持續，瞄準的就是美國15家的相關企業了，包括目標在阿拉伯大公國跟約旦這邊，要這些民眾，如果你現在在這個位置上，你趕緊撤離吧，因為未來幾個小時我們就會來做打擊了。15家企業，包括剛剛特別提到的波音、微軟、甲骨文之外，還包括了艾克森美孚、洛克希德馬丁、亞馬遜等等周邊的國家，現在通通響起了警報。節目一開始要特別請教委員怎麼看了？川普說已經摧毀了伊朗的武力，不過伊朗現在可以看得出來，他的這個攻擊持續的在擴大當中，還擴及到許多美國的知名企業，它的目標到底是什麼？接下來是否改變了美國跟以色列在中東的霸權地位？委員怎麼看？對，川普每一次講話的時候啊，就會讓大家覺得說，他是不是跟我們活在同一個宇宙，還是他活在了另外一個屬於他自己的多元的平行宇宙裡哦？那麼，川普很早就講，美國已經取得勝利了。那取得勝利，你現在還留在那裡幹嘛呢？就應該班師回朝啦。川普很早就講，伊朗已經被打趴了，伊朗沒有海軍，伊朗沒有空軍，伊朗的領導層都被獵殺完畢，伊朗已經完蛋了。可是伊朗到現在還可以攻擊他巴格達的這個美國大使館呢？就這代表什麼？
這代表一個現代的這個不對稱的戰爭正在成型了。這一點孝瑋哥是專家了。你會去發現說，伊朗对我海軍可能不行了，被你歼滅了，我空軍也被你制空權也沒拿下來，但是我有導彈呢，我有無人機，我一樣可以用這樣的方式來重創你所有的這個軍事據點哦。所以現在顯然看起來，伊朗並沒有在實際上的兵力上受到太大的影響，因為說實話，伊朗的空軍本來就不強，伊朗的海軍也不怎麼樣，所以呢有跟沒有呢差別不大。可是伊朗真正最致命的是它的無人機跟它的導彈哦。那麼你說現在伊朗的目的是什麼？大家想一下，如果你是伊朗，伊朗做了多麼慘痛的犧牲啊！伊朗從哈米尼以下所有的這個領導人一個一個被獵殺。然後呢，伊朗的城市，這個像德黑蘭，像幾個大城市被轟炸，死掉了多少無辜的民众？如果你今天是伊朗的人民，你甘心這場戰爭就此結束嗎？說明天結束了之後，大家就船過水無痕，當作沒這回事了，然後我們的人都白死了，然後我們的城市被白炸了嗎？對伊朗來講，他準備了20年、30年，他要的絕對不是這個，他要的是我說過，就畢其功於一役，一次解決在中東對伊朗所有的壓力跟威脅。所以對他來講，他要做的最重要的事是什麼？就是把美國的勢力推出去啊！他要想盡各種辦法把美国的勢力推出去，不管是你的軍事基地、你的盟邦的關係，現在甚至擴大到了美國的企業。那這些東西都是一樣的，就我要讓你美國的勢力退出中東。你美國的勢力只要能夠被退出中東，那麼當然事實上，伊朗在中東相對來說，這個跟以色列之間就不會如此的這個實力懸殊跟不對稱了。那麼。但是當然，他除了做這件事情之外，他在做另外一件事情，他想辦法削弱美國的國力。所以我一直說，這一場戰爭對美國來說就是一個絞肉機嘛。他絞了美國的這個人力，絞了美國的財力，絞了美國的軍力，通通絞死在這裡。現在伊朗去攻擊的這些企業裡，我特別看了一下哦，甲骨文、微軟、Amazon 這3家都是在中東做運算中心的美國的 AI 的重大的公司布局。美國在過去這段時間，其實美國的 AI 的這個企業開始跟中東的資金結合，所以在中東進行了很大規模的這個運算中心的布局。所以他連這一點他都沒有放過，都算在他的劇本裡頭了。他要做的是什麼？就是我削弱你美國的國力，在這場戰爭之後，我讓你美國的國力不再像以前可以在這個全球指手畫腳，然後在中東對我造成威脅。所以我會認為說，如果美國期待說這個伊朗現在就跟他求和，然後跟他談判，當作沒這回事了，這當然是川普最理想的劇本。但是川普可能是在做夢了，因為伊朗付出了這麼慘痛的代價。如果今天你是伊朗的人民，你家的親人、你家周遭的朋友都在這場戰火當中付出了代價的時候，你會要什麼？你會要美國跟以色列 pay back？你會讓美國跟以色列要被徹底的打趴，你可能才會吞下這口氣。所以這場戰爭要期待伊朗去片面求和，我認為是完全不可能的。而美國要做的就是要改變。這個伊朗要做的就是改變美國在中東的霸主地位了。好，所以這場戰爭現在打下去，看起來這個是長期的一場消耗戰，很難短時間停下來。尤其現在還有另外一個問題，就是呢，本來可以負責跟美國或以色列談判的這一位務實派的是伊朗的國安首長拉尼賈尼又在美以的空襲當中，現在確定是身亡了。那對於伊朗來說，又是另外一個重大的打擊了。拉尼賈尼可能觀眾朋友比較不熟悉，我們也帶大家稍微了解一下他。他其實是在哈米尼，就是已故的哈米尼，跟現在最新的這個最高領袖穆吉塔巴他的一個心腹哦。那他負責的範圍非常的廣，從這個國安到外交跟反情報的大權都掌握在手裡。過去呢，他曾經參與美以之間的會談之外，據傳他還曾經抓過500名的摩薩德間諜，所以他算是一個非常重要級的領袖。這一回身亡，對於美國跟以色列來說，少了這個談判的大將，接下來是不是停戰會越來越遙遠呢？現在有個說法，如果更強硬的軍方接手，對於美國跟以色列的攻擊會更加劇烈嗎？幹哥怎麼看？拉尼賈尼他的這個地位跟他的背景就是一個什麼？就是一個他可以跟對外去苟合、溝通、聯絡的一個角色。他是出色的外交官。所以為什麼哈米尼很器重他？他不但能夠談，而且最重要的是什麼？他是一個保守派，但是他是可以跟你去 talk 的保守派。他沒有那麼死鐵板一塊。你了解我意思嗎？就是說，他雖然也是最標準的穆斯林啊，他也是最標準的什葉派，
可是因為他受過西方的這個教育跟學問，所以說他是可以談的。現在你都把他給斬首了，你知道，在德國有個非常重要的機構叫做國際安全以及伊斯蘭的那個研究機構的專家啊，他就講，他說：“我真的不知道以色列你這樣做的原因是什麼，因為你明明知道，你把一層除掉之後。”去接替他們的下一層，一定會更強硬、更死硬派。那你把這一層唯一可談的人都打光了，剩下的有誰呢？他還特別敘述，他說：“你知道穆吉塔巴當時剛好走出花園，結果那個房子就中彈了，而且那個房他就是哈米尼他家連續中了3顆飛彈，他剛好走出去，所以他也受傷了。有外傳說他現在正在莫斯科接受這個治療嘛。”但這不能夠證實就對了。那所以穆吉塔巴他其實老實講一句，他人其實是安全的，可是他傷勢怎麼樣，外界不知道。但是為什麼現在美國找不到真正的人可以談，就是因為穆吉塔巴不想跟美國談，這就是最大的問題。為什麼？因為連這個我們跟你在談判過程中，你們都可以殺了我爸，對不對？那現在其實老實講，拉里賈尼就是唯一還可以跟你談的人。結果這個人也被你幹掉，那你現在你還剩下什麼？難道你要跟革命衛隊談嗎？你要跟 IRGC 談嗎？那不可能的嘛，那些都是死硬派嘛。所以這個專家他講的非常有道理。他說你現在把這些他叫阿奇茲，他說他研究伊朗問題，他本身他也是穆斯林，他研究中東問題30年，他講的都是非常有道理。你现在都幹掉了，那我們現在到底要跟誰談呢？就等於是。要你自己投降，不可能的啊！什葉派不會去投降的，所以我也是在想說，然後就伊朗的這些人都被殺害了之後，以色列說沒有，我是在幫你清除你們這個政權將來還有這個不跟西方合作的這些障礙，統統把你排除掉。那你以為上來的人他就會跟西方合作嗎？你為什麼會這樣想？就是尼坦雅胡為什麼會這樣想？川普為什麼會這樣想？其實我也想不通，因為你至少要留一個窗口，對不對？但是他現在連窗口全部都沒了，那將來我們到底要跟誰談？我們不知道。所以這件事情我覺得非常的嚴重，非常的重要。然後穆吉塔巴他什麼時候他會發動最後一次的這個進攻？我覺得很快。為什麼？因為等到他傷勢好了以後，他不會就此而就說。我就投降了，我就軟弱了，好，川普，我們來談吧。你覺得那是可能的劇本嗎？我覺得完全不可能。接下來只會把美國拖進更深的那個泥淖之中。好，那同樣的問題，孝瑋哥又怎麼看？哦，对，而且其實這件事情上面來講，以色列在這個時候把這個那個拉米賈尼把他那個加以狙殺掉，其實我真的覺得很顯然，以色列就是要這個跟你死磕到底。也就是說，對於以色列來說，我現在也根本不希望要跟那個伊朗有任何的和談的機會，因為其實從以色列跟伊朗這樣一個長期對峙的這樣一個情況，因為從伊朗這個1979年那個宗教革命，然後嘞建立了這樣一個神權統治的政權之後，其實就跟以色列完全是針鋒相對。那對於以色列來說，他們這麼多年跟伊朗這個政權打交道的結果，他們也清楚的認知到一件事：伊朗就是要消滅他們嘛。那其實如果說今天伊朗一直想要消滅以色列，這在中東也不是一個什麼秘密。那但是以色列他這一次的整體的這個軍事行動，其實跟美國甚至於之前他們最主要就是要擔心伊朗會掌握這個核燃料，然後能夠生產這個核彈因為核彈對於這個以色列來講才是真正的會讓這個國家有這個覆亡的這樣一個危機。那他們最重要的事情本來應該是要阻止伊朗能夠擁有核彈，然後傾全力，然後讓伊朗的這一方面的这個不能成真。因為伊朗如果有了核彈，搭配上伊朗其實穿透力非常強的高超音速的這個彈道飛彈，對於以色列來說，以色列的確是毫無防備之力。因為從去年6月以色列對這個伊朗這個軍事行動中，伊朗就已經展示了伊朗的高超音速飛彈可以完全穿透以色列。現在由美國協助他建立
的戰區彈道飛彈防禦系統，加上他們自己的包含大衛投石所，加上他們的這個劍獅3型等等，搭配上美國的這個薩德系統等等，是擋不住這些東西的。所以其實這更增加了這個以色列的這個生存的這個疑慮。所以對他們來講，他們要做的就是一定要把這個伊朗的這個統治系統徹底消滅，而且要把他這個核子那個計劃完全消滅。這對於以色列來說，他在生存上才比較有安心的這樣的地方。所以你看他這次做，基本上來講，他所做的一切都已經是不再考慮要跟任何的伊朗政府去做任何的這樣一個這個溝通。他甚至於想要做的是把整個伊朗的這個統治階層徹底毀掉以後，對不對？整個伊朗變成一團亂。因為其實我們看到，其實現在伊朗雖然说大家說他是什葉派，然後跟周邊的遜尼派，對不對，並不合，但是大家也不要忘了，現在伊朗東邊阿富汗那邊有更好，也有這個遜尼派裡面最基本教義派。然後如果這個時候整個伊朗政權垮了，這個什葉派的控制力垮了，那這個時候如果這些極端的遜尼派從阿富汗向西溢出，然後甚至於經過了伊朗，再到了這個中東其他地區化，那其實反而會更給整個中東帶來永無寧日。但是對於以色列來說，這對他來說是好事啊！你中東越亂，天下大亂，形勢大好，對不對？所以對他來說，而且他這次好不容易說服了這個川普然後再這個跟着他一起動手。其實我們常說這個搖擺狗這個典故嘛，對不對？你說這次到底是狗尾巴搖狗，還是狗搖尾巴？這是看起來真的很明顯是以色列這個尾巴完全搖動了美國這只狗。所以在這個情況下，那你說以色列這個時候會願意輕易鬆手嗎？然後他的這個總理會願意輕易鬆手？絕對不可能，他絕對是要把整個伊朗搞爛，然後完全喪失這個甚至成為一個失敗國家、失敗政府，然後整個國家陷入動亂。然後不會再有能力去搞這個核的計劃，然後不會再有能力去搞這個高超音速飛彈，這才符合以色列的國家安全利益。沒錯，而且這就是現在大家所看到的。美國現在想要抽身，為什麼不容易？因為這次交戰的三方，我剛才說過，伊朗不會善罷甘休。剛才孝瑋哥已經分析過了嘛，以色列顯然也要完成他的目標，打得個天長地久。所以既然三方裡頭有兩方都無意在這個時候做任何的和談或者是停戰，美國現在要抽身恐怕就不是一件這麼容易的事情了。對。那一開始我們的第一個國際話題呢，還是要來聚焦過完馬年依舊是非常火熱的美伊話題啊。然後現在美伊跟軍武的焦點呢，美國總統川普他持續在往伊朗的方向更多的投送兵力，對伊朗實施所謂的南北合圍啊。我們看到林肯號航母打擊群為首的這個打擊群，還有3艘的飛彈驅逐艦呢，從1月底就已經開始持續部署在阿拉伯海了。緊接着第二波的福特號航母呢，也正在從希臘然後往這個伊朗的方向去做一個集結。那不只是2艘航母之外在空中戰力方面也是熱鬧的宛如是春晚包括了什麼 F-35、F-22、F-15、F-16在內，夯不啷當大概有超過100架的戰鬥機、100架的空中加油機，還有200多架的貨物機都已經在中東方向開始做集結了。所以我們看到這麼如此浩大的聲勢，現在都已經在中東的方向來做集結。孫子兵法曰，這個兵馬未動，糧草先行。但是現在已經不只是糧草，是整個海軍戰力、整個空軍戰力，大家都已經動員起來了。如此大的大動作，包圍伊朗，背後有什麼樣的戰略布局我們就等川普總統一聲令下，是不是真的就要帶着這麼強大的戰力打向伊朗了呢？我們首先來關心一下美國的起手式可能會怎麼打，還有這麼打的好處是什麼？我們先請酈將軍幫觀眾朋友分析，好吧？首先我們要知道，任何一個作戰，首先你要考慮的是你的戰略目標是什麼。如果美國要對伊朗動手，我們很明顯看得出來，這個他的戰略目標大概不外有3個目標。第一個就是要伊朗要去除他的核設施；第二個要求他要縮減他的導彈的數量以及射程；第3個要他不能再支持他周邊地區的這種民兵武裝組織那當然最好是能夠徹底的推翻哈梅內伊的政權。那我們以這幾個戰略目標來看的話，以美軍現在部署的軍力，如果動手的話，達不到我個人認為要達到的很難可能會限於這個持久曠日費時的情形。因為雖然說它部署了大量的海空軍，對海軍來講有2艘航母戰鬥群，分別在地中海跟跟這個安曼灣外海這個地方可以形成南北夾擊。那空軍的數量也非常龐大，光戰機就有100多架，那勤務支援的飛機有200-300架可以說是龐大的海空支援力量。
可是我們唯一沒有看到的是陸軍的力量，沒錯，陸軍力量。如果陸軍力量沒有，我覺得你要徹底的顛覆哈梅內伊的政權，光靠轟炸的手段可能很難達到這個目的。尤其是說這個，如果他想要採取馬杜羅的模式的方式，這個委内瑞拉馬杜羅虽然去捕捉，可能。這個哈梅內伊現在也有因應的措施，譬如說，他可能可以有地方先期的洞穴的躲藏啊，或者是分散的部署，或者是情報的遮蔽跟保護，這是第一個。所以我認為說是美國要動手來講的話，可能不是如他所望的，光靠海空軍就能夠顛覆得了哈梅內伊的政權。第二個，當然有人的說法是說，可能會不會先小打再大打哈？我覺得這是不可能的事情。可有人會說，我先小打，看可不可以用武力折服這個伊朗。這句話是誰講的呢？我覺得是川普所講的。他前2天講了一句話，他這個很納悶哈，為什麼集結了這麼龐大的兵力，對，然後伊朗還沒有要投降？這很明顯，他就想要借着兵力折服這個伊朗投降。但是伊朗看得出來，如果到現在這個樣子，沒有要這個示弱的話，可能後續你除非真打，不然的話他是很難示弱的。那先小打再大打，我覺得是根本就不可能的，因為任何一个作戰講究的是事顯節短。一定是這個很短的時間之內，然後集結大批的兵力，用獅子搏出的力量，一舉這樣徹底的這種，不管是心理上面的防禦，或者是軍事上面的力量，徹底的將它擊毀。如果你一擊沒辦法擊中的話，第二次、第三次，那當然這個日久之後就容易生變哈。所以說《孫子兵法》有講一句話：“未獨巧之久矣。”你雖然說很巧妙，但是你拖很久，對你是不利的。所以我認為這一次這個美國對伊朗來講，但是有一個變數哈，是美國總統川普在前2天，他因為關稅的事情被這個大法官打臉，對6-3的比數嘛，那大法官說他關稅這一部分來講是違反這個憲法的規定，沒錯，違憲。那你要知道，以川普的個性，他會不會說這個為了扳回在國內的顏面哈，這個冒險的用兵哈，這個就是我就是要挽回一個顏面啊，可能他在國內裡面是挽救他在國內。因為這次關稅被大法官打臉，這個聲望的低落，趁着一次的這種軍事行動挽回這個顏面，這個是不可預期的變數了。當然，可是我是認為說，就算是你川普這樣做的話，也犯了很大一個錯誤。我們《孫子兵法》也有講一句話，叫做這個將不可怒而用兵哈。這個你如果說因為你個人的情緒，你貿然用兵的話，這絕對是兵家大忌。當然，後續我們有在觀察，26號這個雙方來講還會在日內瓦再做最後一輪的談判。對，那這次談判，那這個伊朗願不願意在這方面做一些退讓，來換取和平？或者是說，美國川普會不會這個實施一次所謂導彈的攻擊，戰斧型巡弋導彈或幹嘛？利用打完一次，你知道川普他的贏學就這樣，所以他不見得要獲得最後的戰略目標，但是他只要有一次的攻擊或轟炸之後，他就可以宣說，他打贏了，打了勝仗了，然後就這個後續來講就可以有一個台階可以下來。但是用這種方式，我覺得如果沒有達到你戰略上的目標，你只是一次軍事的行動，只是突然的浪費這個兵力而已，然後達不到任何的效果，那可能結果，我認為說最後的結果會不會跟去年6月份一樣？去年6月份那是美國跟以色列的戰爭，雖然說這個伊朗跟以色列的戰爭，雖然說美國後來有加入所謂5葉之錘的行動，可是我們看到總共12天，雙方就互相收兵了，鳴金收兵，互相收場，代表說這場仗打不下去。那這一次的行動會不會重蹈去年的情形？然後打了一場仗之後，然後雙方就開始收兵，互相給個台階，就大家就下來了。我覺得極可能的發展是比照去年6月份那種模式。好，謝謝酈將軍的分析哦，確實啊，川普總統的很多動作，包含伊朗的回應呢，真的是可以靠《孫子兵法》裡面很多的這個兵法講解哦，來套用到這個環境裡面。不過就在美國的航母調動之際呢，我們卻觀察到了鬧出了一個笑話破口，是什麼破口呢？竟然出現在了福特號航母的廁所上。因為根據美國這個公共廣播電視台的報道哦，說這個福特號的廁所是採用真空收集、儲存跟運輸的一個系統出現了故障，那疑似是當年的這設計啊，管線太狹窄了，加上官兵們長期的高強度使用，
導致這個堵塞的情況很頻傳。大家不要小看這個馬桶不通這件事情哦，廁所不能用這件事情哦，算是這個後勤上面的一級警報。所以官兵如果都不能上廁所，你還怎麼來進行遠洋作戰？都說嘛，人有3急啊，大家都需要如廁。那現在船艦這個排污系統雖然跟大家看到火力這種掛鈎的飛彈大炮好像沒有直接的關係，但是從側面反映出了美國的後勤啊、戰備啊鬧了一個大烏龍啊。雖然聽起來有點搞笑，但是委員你認為這個 toilet 的問題是不是可大可小？真的是很搞笑的問題啊！以前我們看過所有的文獻啦，船艦上最容易出問題的是空調系統。空調，第一次聽到馬桶出問題，這是很罕見的事情啊。那我們就要去追查它發生什麼原因哈。因為在傳統的航空母艦的這些馬桶系統的設計哈，它是分區設計的，它是一個區塊一個區塊的。各自獨立的馬桶系統的，但因為福特號在設計的時候，覺得它更進步一點。對，因為分區設計的馬桶系統有什麼問題呢？第一個，它設備重疊度很高。第二個，因為設備重疊度很高，它佔的空間就比較大。是。那它福特號想說，尼米兹號空間佔那麼大，我把它用統一系統來做處理的話，那設備減少了。空間減少，我會騰出很多空間來做武器或別的來使用。這是福特號設計的概念。是你這樣想，其實也沒錯。對，而且統一的集中式的處理啦，它水比較省。是比較省。好，優點講完了，我們講缺點。從2022年就發現了，因為它為了要流速快，所以它管線變得比較小。是，整個是全船網路化，把馬桶網路化。那哪裡阻塞你不一定知道，對就有一個地方阻塞了，經常會造成全船大部分的地方都阻塞，大部分地方阻塞。那以前分區在設計，它基本上是比較靠機械化的，它有什麼特點呢？這裡壞了就修這裡就好了或者這裡壞了，你可以到別的地方上廁所啊。就現在是整船同一個系統，壞的話大家都沒得上廁所，所以這個是有個搞笑，一個好的設計哲學。再加上它有一個航空母艦，它忘了一個特性。航空母艦雖然艦上有4-5千人，但是它大部分來自不同的單位。有的來自於炮兵單位，有來自飛彈單位，有來自還有這個什麼飛行員單位這個還有各式各樣的什麼參謀單位。因為在各單位每個人的生活習性都不一樣，那生活習性不一樣經常造成他們對廁所的需要事實上是不同啊。很少人以為人類對廁所的需要是一樣，其實大部分都不同。沒錯。那這種情形反而造成了这個他們這各種這個排泄物啊、盥洗啊等等啊都有很大的差異有人頭髮掉的比較多，頭髮掉的比較少，所以形成的問題就變得很複雜。這個在美國海軍他們這個馬桶是變成一門科學在做研究的，因為它要講求環保，要講求省水它又不能用海水的水來沖這些東西，所以因為海水會鹼性化，會更問題更多。那結果就所有的問題在尼米茲號都不覺得是問題，然後好心設計完了以後，在福特號全部是問題，而且問題發生不是今天，是2022年就發覺了，那始終無法解決，始終無法解決。你說對福特號的戰力有沒有影響？你剛才講過，對什麼火控啊、戰鬥機起降啊，電沒有影響。對，可是你要知道，這個你怎麼保證這個福特號出勤這1-2個禮拜就會結束沒錯啊，人有對，他就不適合長期作戰，沒錯，這是問題啊。你要去撐個1個月還可以但是你要撐個2-3個月就很慘了所以這個問題就影響到士氣影響到生活空間。如果說你上了福特號以後，發現連那個中央駕駛單位都有臭味滿天的話，你看這怎麼辦所以我們只能覺得美國人想求進步但是在很多的細微的設計上面又出了問題。是確實這個要遠洋作戰，官兵們還是要有一個舒服的生活的一個環境大家才有這個士氣。好，川普總統現在不斷向伊朗發動這個兵力的調動，他卻遲遲不打從這個我們過年前就一直在講這件事情，結果他都很克制，一直在維持住。難道是在等待盟友先動手嗎？
根據美國媒體 Politico 的爆料呢，就說川普的團隊他們其實私下有在考慮一個政治的考量，就是讓以色列先去對伊朗發動攻擊，然後等到伊朗大規模的報復之後呢，是不是有點像去年的劇本？然後美國再以一個正義之師、幫助盟友的角色跳出來，然後大打伊朗，然後維持一個區域安全的姿態。哇，這個劇本真是高啊，借刀殺人的感覺還讓以色列做了炮灰。那另外呢，外界也一度傳出土耳其其實他也是虎視眈眈，一直在觀察，因為他們希望等美國對伊朗出手之後呢，土耳其刚才李將軍講的缺少陸軍的這一部分，土耳其他來補上，他派兵來佔領伊朗的部分領土。當然，土耳其有自己的小心思了。但隨後呢，這樣的說法就被土耳其的總統府給駁斥這樣的傳聞了。好，我們觀察到美伊因為核武的矛盾而起，但是以色列、土耳其這些周邊地區的國家也都有各自的盤算跟想法。好，這背後一定是有很多的千絲萬縷的關係。但是我們請賴老師是不是可以用這個幫觀眾朋友深入淺出的方式來點評，為什麼美伊的東西其實可以擴張到其實土耳其跟以色列也都在裡面扮演重要的角色？先談土耳其好啊，土耳其的可能性最低。很明顯的是，美国故意放出這些訊號，要挑撥土耳其跟伊朗之間的關係。土耳其跟伊朗他們有競爭、有矛盾、有衝突，但是也有合作。為什麼這麼說呢？因為土耳其它是遜尼派的，這個伊朗它是什葉派的。是。那土耳其想要爭這個遜尼派的領導權的話，我們看到他們在敘利亞內部的內戰中，土耳其支持的是遜尼派的反抗軍，而伊朗支持的是什葉派当時的阿薩德的政權，所以彼此之間確實有過較量，有矛盾。然後在這個利比亞也是如此。利比亞當時爆發內戰的時候，土耳其跟伊朗所支持的派系也不同，彼此之間也在這個地方有爭奪，在高加索地區也是如此。但是問題就在於說，彼此之間的矛盾不會擴大到兩國之間的戰爭。為什麼？因為他們還是有合作的需要。是合作的需要在哪裡？第一個是在庫德族，庫德族是伊朗跟以色列跟土耳其的共同的敵人，也是敘利亞跟伊拉克的共同敌人。是庫德族人大概有5000多萬人，人數不少。可是他剛好一方面是在這個土耳其的南部的土地上，然後在伊朗的西北部的土地上，在伊拉克跟敘利亞的土地盤踞在那個地方。那庫德族本身就形成了土耳其必須要跟伊朗合作，來共同壓制這個庫德族的發展。不然的話，庫德族在土耳其被追剿，他往伊朗這個地方跑或者庇護的話，那這個對於土耳其後面就很難說了啊。所以我覺得在這個部分裡面有合作。第二個合作的地方是在經濟貿易。尤其是伊朗的能源經濟需求，還有交通管道，它事實上貿易線尤其是中國大陸目前在打通的中亞到中東到伊朗，然後再進入土耳其的這條線，那對土耳其來講是一個非常重大的貿易線，所以他們彼此在經濟上有合作。那你想有競爭有合作，怎麼可能會爆發到直接的爆發衝突？而且在戰爭一開始的時候，這就是說，美國開始要對伊朗採取動作的時候，土耳其是第一個跳出來，而且它是北大西洋公約的美國的盟國，對，他跳出來反對美國對伊朗動手，這是第一個。第二個，不准美國使用美國在土耳其的軍事基地。那我都連你的軍事基地都不可能給你使用了。我怎麼可能去率先打這個伊朗？很明顯的，這個就是美國的智庫故意在放話，挑撥土耳其跟伊朗之間關係。所以我覺得應該把土耳其排除在外。那以色列倒是有可能。以色列如果他是先發制人去攻擊伊朗的話，伊朗就變成是被迫自我防衛去攻擊以色列。這個時候改變的戰爭的態勢就已經不再是什葉派對於以色列了，而是遜尼派跟什葉派會站在一起對付以色列。至少遜尼派不會支持美國，那麼對於伊朗動手，所以這個可能性也不高。更何況，事實上是美國在制止以色列對於這個伊朗動手，怎麼會變成是伊朗對於以色列對伊朗動手？因為
以色列的內塔尼亞胡是一直想對伊朗動手，沒錯，是美國川普一直不讓他動手，所以你可以看到這樣的一種態勢，很明顯的就是有人在挑撥中東地區的混亂。那大家在問的是，美國為什麼到現在不動手？今天26號，那是我們台灣的時間，歐洲大概是在晚上啊，已經到傍晚了。傍晚的時候，他們的談判正式開始，沒錯。那川普他維持高壓的姿態，事實上是希望採用極限施壓的方法，希望說，到時候你伊朗是不是在談判中你能夠讓步？那伊朗事實上他也擺明他願意讓步了，也就是說他在核武這個部分、濃縮鈾這個部分，他願意稀釋，但問題就在於稀釋到什麼程度，而且如何被有效監督，這個是談判中的難題嘛。但是如果伊朗說他放棄核武，這也符合中國大陸的那個核不擴散的原則。大陸在這個部分來幫伊朗，我覺得可能性就拉高了，而且有正當性。那也讓美國有台階可以下。所以我個人覺得，我們看到在這個談判的過程裡面，像美國他應以色列的要求，對於導彈那麼提出他的建議案的時候，伊朗沒有打開，把這個建議案原封不動的退回，意思也就這不在議程內。但是為什麼還沒有開打？那就是代表在核武這個部分才是川普他本身的核心的議題，導彈只是滿足這個內塔尼亞胡的要求而已，所以只是一個虛應故事。那當伊朗整個退回去的時候，並沒有因為這樣而這個美伊的談判就破裂了，就終止了，沒有。這代表美國川普還是希望用外交手段來解決跟伊朗的問題。是。